特斯拉故障码从哪里读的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不知道的话，请把这条视频看完，我会把方法分享给大家。特斯拉诊断方式呢，跟传统车不一样。下面这个 OBD 诊断接头呢，不需要读故障码用的。如果你要连接识别的话呢，像这台 Model 3，在主驾驶座椅下面有一个单独的接口，是这个。没有装检的话呢，我们在中控大屏上面进入维修模式以后呢，就可以读取故障码。进入维修模式以后，点击这个感叹号。那么这里面的话就是报故障码了，我们点开以后呢，拿手机拍照翻译就知道故障码是报什么。那这个维修模式怎么进入，咱们下面来分享两个方法。第一个方法就是通过解码器来让车辆进入维修模式，第二个方法就是咱们不需要任何的设备，在中控大屏上面就可以进入维修模式。下面用这个懒人一耳演示怎么进入维修模式。咱们首先拿一个转向线，把这个 OBD 诊断接头呢跟车身连接起来，连接起来以后呢，在这里面选择特斯拉，选择 Model 3，点击连网诊断，跟车连接上了以后呢，我们在这里面搜索维修模式，维修，好，选择这个进入维修模式，点击执行，好，执行以后呢，咱们这个车就进入维修模式了。进入维修模式以后呢，在屏幕的边缘会出现一个红色的边框，并且这里会出现一个小扳手的选项。下面演示第二个方法，不需要任何设备，通过大屏来进入维修模式。咱们首先点击左下角这个小车，然后这里点击软件，这里有一个图标 Model 3，咱们长按大概5秒钟左右，它会出来一个水波纹动态啊，出来了。然后咱们试着松开，松开以后呢，输入访问码，输入以后呢，点击确认就可以进入维修模式。但这个方法呢有一点要求，就是你这个车定位需要在特斯拉售后服务中心附近，如果说不在的话，点击以后呢，车辆是没有任何反应，也进入不了维修模式。视频都看完了，如果说记不住的话，点个赞收藏一下。